个女的是谁啊？是三人的女朋友。他们两个是认真的？像我们这种人，不是跟谁结婚都可以的，特别是你。对在人来说，多逊小姐就像不合脚的鞋子一样。我劝你不要自作多情，喜欢她。哎呦，可恶！我越想越觉得生气。遗嘱上面写说，如果在人失败的话，那个可能就是你的机会。你去钓那个女人吧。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，1%%的可能性，东森戏剧台。